就知浪花事实上对咱的生活会使讲有非常大的这个影响。未来有两个行业绝对是屹立不摇，第一就是节能减碳，第二就是生态相关的行业别。过去咱拢讲做浪的无出团，但是我甲大家报告，未来绝对是咱做浪的天下。因为呢，随着时代改变，大家对食农越来食安是越来越重要，所以呢，这个充分就是为咱的农的部分啊，开始有一个真好的一个发展。而且咱的永靖农会伫过去的民国八年的时阵成立到即马，整整一世纪100年。而且感谢咱所有历届三巨头，理事长、总干事，甲咱所有上干甲咱的这个选聘人员。真侪个人会使讲非常扶持咱，非常努力伫咱的这个永靖农会伫个拍拼，所以相对个咱永靖农会创造出来的这个产值也是非常的不一样。咱农种有2000多公顷，是伫个做农的这个生产，咱是属于一个最多元化的一个这个产区。咱有花卉、蔬果、苗木、景观。以及非常多的这个农作物，那再在显示出讲，咱永靖所有乡亲的勤俭、拍拼、甲努力，那以及咱农会老花照今仔安的这个局面，希望咱借大家拍一声，咱总干事、理事长、上干，所有的咱的农会当年，我来甲因谢谢一下啦吼。连无论讲是咱的这个信用部也好啦，咱的产销啦，还是讲。对咱地方的家政班，会使讲在在拢有非常好的这个成果。那未来如何把咱农民这么好的这个农产有法度呢顺利推广出去？即咱的未来会甲咱26农间的农会共同来努力。啊，伫遮也够咱的这个大家长，我们的詹乡长，对于我们的整个的这个永靖的发展也非常的这个用心哦，在显示出这个。大家同心，那绝对能够让地方不一样哈、哦。那伫只在厝恭祝今仔大会顺利圆满，会议嘛利用机会感谢咱乡亲长辈大家对会议的疼痛。虽然讲我们现在有一点变革，但是我们所有的变革都是为了让彰化能够永续经营下去。希望未来有法度，咱的乡亲有更加好的生活，更加进步的这个环境，大家共同来。非常欢喜，还看到大老爹的精神呢，会使你讲是永靖呢。一代盛世，咱伫几多年来呢，也毋捌看过。不过呢，咱呢看到庆祝农会100周年，咱就会当见识到讲呢，咱大家对农会、对农民的这个注重。今日经常代表全国农会，嘛来传播这个盛会，嘛向咱的永靖乡农会来致意。永靖乡的人声以外，咱呢若趁咱的时机，嘛爱来办大单，把咱的农特产品会当讲来推销出去。像咱永靖，不管讲伫几年前，像老乡的时代，甲呢蔬菜。啊，甲苗木、花卉，啊，甲即卖蔬果，甚至嘛有人种田呢。啊，遮呢拢都是身为全国内面呢非常大的特色。那么咱永靖遐个农民上拍拼，啊嘛上认真，啊嘛呢上有智慧。所以讲咱生产出来遮个农特产品呢，拢获得了咱全国大家呢的青睐，大家来娱乐，经常伫。十外岁的时阵呢，就是永靖农校，较早咧永靖，即马咧永靖高工啦吼，读5年的农校，较早永靖农校，我伫遮做，伫遮待5年过，所以我对永靖呢，等于我永靖的第二故乡。那么对于永靖的呢，咱的这个不管讲是乡土、人民，咱拢有特殊的这个感情。所以讲呢，伫过去，我咧做立法委员，也是我曾经做10多年副理长的中间呢，我对永靖乡咱农会，也是农民的措施呢，也算讲非常不遗余力的来推广。尤其我伫。